还没跌倒过哦，撞到了，我还没跌倒过哦，还没跌倒过，我屁股好冰哦，有种我在跌到雪上那个感觉。Oh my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浪费时间。今天我们要去哪呢？我们要去溜冰。耶、yeah ！好开心哦！我在台北活了20年，从来没有去过台北小巨蛋溜冰。其实溜冰一直都是我很想要体验的活动，但是因为我个人很少外出，很不太喜欢户外活动，不爱运动。对，就是不爱运动，所以没什么机会。但是因为有拍片的关系，燃起了我对出门的欲望。灾难。这次呢，要去溜冰场玩这个蛮有趣的东西，冰刀鞋，只有在新闻上看得到而已，相信应该很多人也都没试。我没有溜过的话，今天可以溜起来。怎么摔车你就怎么？真的假的？体验一波，体验师、体验频道，好不好？第一次出体验就是要试给你看，我都可以做得到，你也可以做得到。我学什么都是第一次就会，除了爱情。这样吧，那我们去往目的地 ，Let's go。我们到小巨蛋啦，耶！冰上乐园，这样，应该会很好玩。我觉得我们俩会冻死，都不做功课，等下冷死就是我穿短袖挑战啊！我可是在日本生活过女人的，就是看你等下怎么冷，你等下敢喊一句冷，我就给扒了一下。有的大学，我之前来的时候才穿4号，哎，8号，你说4号长到8号？对啊，那你要看我的吗？我是大脚怪啊，我是10号，脚长大代表长高，哎，好像没有长高哎。我应该全场唯一穿短袖在那边行逛的，千万不要穿短袖来啊，很可怕。这是冰场。对。Go， 等下我滑倒我会剪掉。我觉得我整场可能都会在这里。我们先前往新手区啊。Go， 你怎么还在那？我这辈子第一次这么脆弱，我觉得我需要高人指点。有时候就是找一个开窍，你知道吗？接下来用第一人称的溜冰新手，太强了吧！人已经到中间去了，他就这样子玩自己。这有没有 YouTube 的教学影片？我可以看一下。好像蛮多中年人来这边练习。然后我看到一个阿伯，他在被教练教，阿伯在那边硬走，走一走，他跟教练说：“好累哦，有好多汗。”这我真的有点会，怎么办？不行，这种时候就是要勤能补拙，我觉得我可以。哎、欸，北北，你在做复健哦？对啊。北北啊，北北，可以跟我玩这个游戏。哎、欸，李老板人呢？哇，在那边，我们来去看他，好像变得蛮厉害的。哎、欸，北北，很厉害哦。其实我已经会一点点了，20趴的走路。所以有些人是故意在我前面转圈圈，他要羞辱我，就是个没用的废物。我还没跌倒过哦。撞到了，我还没跌倒过哦。我屁股好冰哦，那种我在跌到雪上那个感觉，懂吗？起来了，跌倒了就要再爬起来。我觉得我屁股超湿的，有点讲。报告。这个活动真的很难，但是越挫越勇，再挑战一次。Jump to go。Go go！ 我觉得我现在领悟到百分之28，我现在其实可以自己往前。这游戏怎么这么难？刚刚偷听到人家说，好像半蹲会比较好，你有点蹲马步了。比较有平衡感吧。老板汗如雨下，汗滴禾下冰呢，真的是流汗热死的，超热的。我在冰场里面热到整个发汗，就知道我多努力的在学。我刚刚想到哈，那些小朋友啊，很年纪很小，他们在溜这些冰。其实我小时候是没有这种体验这种机会，小时候家境比较清寒，就没有什么机会体验到这种地方。但长大了赚了一点零用钱，你可以来这边体验一下。我觉得没有玩过的人真的可以来玩玩看。不过爸爸妈妈有带你去，然后你有在学习，或者是有教练在教你上课，真的很幸福啊！要好好珍惜，好好学习。爸爸妈妈花钱栽培你，不要浪费。累吗？超累了，我也好累啊。今天的一日冰上体验就到这里，谢谢各位把影片看到这边，拜拜，再见，拜拜。